终于找到既有椰子，味道还好，并且没得烟熏味的酸梅汤。来给这个热得来，见面都是熟人的秋天降下温。冰凉解暑还解腻，并且方法还简单。看嘛看嘛，未来的天气大家还扛得住不？酸梅汤的这些材料，大型点儿药房有捡中药的塔塔都捡得到，不想自己去配的就可以买现成的。一包里头是2小包，可以熬2回，连纱布口袋都准备好了的。先用水简单的淘洗下灰尘，然后装到无纺布口袋里头，打个疙瘩，拴紧点儿，再加起水泡个20-30分钟，一会儿熬的时候味道更容易熬出来。泡好过后直接倒到锅头熬，注意了哈，不要用铁锅哟。1小包料加3到4斤水，大火烧开过后再转中小火熬个半个小时的样子。看到没有，这个颜色好漂亮。熬得差不多，再加50到70克的冰糖，糖的用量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克。然后关火倒到冷却杯头晾冷，完全晾冷过后，再把桂花磕下去，加冰块也好，冰箱冷藏也好，都得行。来娃，一起来实现酸梅汤自由。